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小岛。动森是我玩的最久的一个游戏了，已经历经了3次岛建。它在疫情期间给我带来了很多治愈的时光。现在动森正好是枫叶季，我也把小岛改造成了一个枫叶国的小镇风格。总体来说是一个比较温暖朴素的小岛，那么跟我一起来逛岛吧。我对小岛的地形总体还是特别满意的，西边和南边各有一个入海口，码头在东边，服务处离着机场不远也不近，所有的居民都是可可爱爱的类型。机场入口处造的是一个比较平坦开阔的欧式广场，逛起来还是蛮舒服的。广场的绿化特意选的是蓝白色的色调，然后还用了比较多的雕像。服务区周边设置了挺多这样的小摊子，比如说喝茶的呀，还有咖啡厅的。毕竟镇中心的经济活力还是要体现一下的。有小铺子的地方，我都放一个陶俑在这看店。有一片小空地可以给居民们做集体冥想，欢迎来到大户人家香草的官邸。他家可以说是具备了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，既靠着出海口，又靠着海滩，离着服务区、商店和裁缝店都不远，可以说是很便利了。香草家门口的海边小酒吧很有热带风情哦。我们接着来逛小镇的经济中心区，这边有一个卖俄罗斯套娃的小摊，还有一个卖小饮料的地方和一小片风信子花田，商店就在这里的后面。我们从商店旁边的楼梯上来就是裁缝店了，裁缝店门口有这一些做衣服的设备。我的岛是桃子岛，这个卖桃子冰沙的小摊可以说是本地特色哦。走过这个观光廊桥，可以看到博物馆的全貌哦。天哪，这个大卫性感的背影是我不付钱就可以看的吗？经过大卫之后，我们来到茉莉他家。茉莉家后面有一座看着很威武的神像，感觉茉莉家是一个被神明保佑的风水宝地哦。通往博物馆的小道需要细心一点才能发现，有一种曲径通幽的感觉。博物馆后面隐居着本岛肌肉男查查丸本尊，想不到看起来不甘寂寞的他竟然选择隐居在大自然里面，真是人不可貌相呀。现在我们来到西边的海滩，整个海滩都比较空旷自然，比较适合躺平。我们岛上的热门景点之一，自由女神像，还有100年前海盗在这里遗漏的巨额财产。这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小角落，在海边森林惬意的野餐，原始森林风的小步道很适合散步放松心情。秋天来了，在这儿看枫叶也是极好的哦。灯光的布置让这条小步道在晚上也是特别的有氛围感。动森11月之后的更新实在是太给力了，有很多很好看的新家具。噔噔穿过这条桥，隆重地介绍一下我家。我在这个岛上的人设是一个大农场主，所以我家种着很多的花田、农作物，还有果园等等。果园里有一个我给想念的人留的位置，我心里想他的时候就会来看一看。果园里的水果都是直产直销，现摘现称现卖的哦。果园旁边的小海滩也是一个适合发呆的地方，海滩边晒着自己钓的小鱼干，然后这个半岛设置了一个农家乐的小餐厅，
我们光速跑到家门口的小花园再看一看。有一个可以烤火的小火炉，然后还有一个室外的小厨房，可以直接在户外做料理。门口的小树下面有小动物在这边开茶花会，好惬意呀！我的小岛是一个用风力发电的小岛，所以在海边会有随处可见的风力发电机。当然，必不可少的还要有随时随地都可以躺平的沙滩躺椅。偶遇了在小岛上溜达的小鸭同学，把露营地安置在了小岛的大后方。神秘海滩边也有各式各样的沙滩躺椅，任君选择。再沿着海边的小道往里走，会看到一个巨石像，还有一个炮台。难道这是古代守护我们小岛的重要武器吗？现在来到另一条森系的小道，这上面也充满了用心的布置。沿着楼梯往上走一层，我们来到盆花家。盆花家也是比较朴素的风格，看起来厨艺很好的样子呀。盆花家旁边的游乐园色彩斑斓，怎么这个旋转木马还要计时？真是资本主义呀！到了万圣节、狂欢节、复活节的主题家具。这一条百里高空长廊是第一次岛建的时候某人留下的，顺着藤蔓爬下来可以到达一个小养蜂场。因为这里的花都可以用来做家具，所以我也愿意称这里为经济作物花田。花田旁边的小桥通往一个居住率比较密集的居民小区。这个小区还是蛮有生活气息的，随处可见的都是一些生活用品。小润，你在门口干嘛呢？原来是在做瑜伽。小居民区的环境还是很不错的，门口就有一个小池塘，生态很好。章鱼老大哥家门口就种着南瓜，看来他还挺自给自足的。哎，你这只章鱼跑到别人家门口睡觉干嘛呀？好吧，竟然鼓掌也没吵醒。我们逛逛朱莉家吧，它的院子里有面朝海滩的躺椅，真是会享受。往后山走，这片竹林还蛮有东方韵味的。这条楼梯是通往哪的呢？原来是一座寺庙。这座岛上所有的铃兰都种在了庙里面，种上了大小不一的竹子，还运用到了很多石头跟松树的元素，很有东方韵味哦。寺庙的边上也是种植着大量的农作物。庙旁边的磁场不一样，陨石都能升起来啊。我们再沿着东方风的小道往边上走，穿过这个石拱门，来到了另一个充满着童话风格的世界。原来是爱丽丝梦游仙境。我们来到小岛的另一边，这里是一个热带的植物园和蝴蝶花园。随后来到一个户外的森林结婚场地，给人一种很仙很神圣的感觉。边上还放了南瓜马车，还有很多的婚礼主题家具。婚礼仪式完成之后，就可以到这旁边的小酒馆进行婚礼宴会啦。海滩边也是一个轻松惬意的度假好地方。再往这边走走看看，也是一个热带雨林风格，放置了很多的火烈鸟。第二个岛主的家离着码头很近，出门左拐就可以找航平去出岛旅行啦。现在出发前往下一个景点——神秘沙漠金字塔旅行区。咦，这里面还守护着一个小达拉木马呢。一般人我不告诉他，经过这后面的小道，竟然有一个外星人偷偷登陆的角落。我们从这里下去看看是怎么回事。哦，这里还有一只小恐龙。哇哦，这个外星人看起来很神秘的样子哦，赶紧离开好了。沿着沙滩继续往北走，会看到一个巨石阵。
沙滩边上还有一个精致女孩读书的地方。接着往里走，怎么这里这么奇怪，仿佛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。看来无论是多么纯洁的小岛，都会有黑暗的隐秘的角落呀。打造这个角落的灵感来源是绝命毒师，这里像不像老白他们秘密交易的场所呢？好啦，逛岛视频就先拍到这儿了，我会把我的梦境码放在视频介绍里面，欢迎大家来我的岛上自由观光哟。